现在去打卡巴中的油茶。巴中的早餐店看起来太有食欲了。早上本来是很困的，看到这种环境，突然人都醒了，肚子都一下子就饿了。有酱肉包吗？酱肉包有啊。买4个吧，多少钱5块。4个5块是吧？来。好，谢谢。哎呦，里面还加了点花椒味。你比如说这酱肉包吃起来像是真的香，里面大多是肥肉，但是吃起来真的是肥而不腻，怪不得巴中人说酱肉包好吃，确实好吃。我打车过来，一路问路人，这个粤油，阿姨你好，那个粤油茶在哪里知道？粤油茶。那是第一个啊，第二个啊。哦，在那个巷子上。我说问谁，谁不知道。嘿嘿，这个粤油茶很有意思。那个出租车师傅说，他说这家店呢是一个徒弟开的，他的师傅开的更早，30多年了。但是现在他徒弟超越了他的师傅，但是这个店呢是真不好找。哎，来个油茶。哦，这坐这里吃。大碗吗？小碗？小碗吧。要不要辣子吧？啊？海椒要不要？要，辣的多一点。这个是调味的。哦，调味的汤汁。这是油茶啊。哦，那鳝子，对面。鳝子哦，对。还是那句话，外地的朋友千万不要看它其貌不扬，好吃的飞起。你严格意义上来说，干吃就是我们小时候吃的那个米糊，但加了这些鳝子啊、各种调料啊、海椒、辣椒油啊，哎呦，我跟你讲，香的不得了。油茶的味道我就不介绍，来四川任何地方，只要不是景区，味道都很好，而且一定要早上吃。这热乎乎的米糊暖进胃里，你现在让我去挑份，我都能挑到观雾山的山顶。而且来巴中一定要吃油茶，因为配上这个酱肉包，那真的是香绝了。米糊配着撒子的香，酱肉配着葱花的香，简直就是早餐界的刘亦菲和我，绝配。有话说话，这个酱肉包有点上头，确实好吃。再来2个酱肉包。来。好，谢谢。巴中人说，随便哪家店的酱肉包都好吃，这真的一点都不夸张啊！我真的是随便找了家买的，我吃了4个，现在2个都不够，真的好吃。这个到了这里，就是巴中人意义上的回家了。这个应该是民国时期建的吧？你也别说，这个房子啊，谁把它承包过来做个酒楼或者咖啡啊、酒馆呐、我天，我跟你讲，出片的很哦，我跟你讲。这女孩子穿个民国风，在这里要拍个照，那比那些造景的好看不知道哪里去了。我天，这家店看起来老，这味道绝对有人吗？哦，饼有吗？有什么饼？有些什么味道的？有咸的、甜的，有肉的。肉的。哦，盐菜吧，盐菜饼吧。几个？1个就行了。肉一下啊。哦，都自己用炭火烤啊？对。哦，这个炭火烤不多见了哦，这个应该刚做出来也很好吃哦。那我想问一下，我想吃那个灰水馍馍驼子肉，去哪里吃？灰水馍馍驼子肉。那个要自己煮。哦，吃不到了。灰水馍是卖一桶一桶的。哦，一条一条是吧？哎，就是一条一条的它卖。这里没有，都是自己家里做。自己家里加工。哦，那吃不到了是吧？哎呦。这个饼我不知道怎么跟你们形容，就是他递给我那一刻，那个香味扑到我鼻孔里，就瞬间口水就滴下来了，真的不夸张。这个不能说是好吃绝了，真的是好吃惨了。我跟你讲，它外面那个芝麻跟里面那个盐菜配合起来，哇，香的不得了。它烤的又酥脆，给我加了热以后啊，那这感觉，哎呀，主要它用炭火烤的，这种电烤绝对没有办法做出这样的味道。我让你们听一下这个声音啊。香绝了！我跟你讲，这条路我也不知道叫什么路，反正这家店好吃的不得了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是前面有一个扫地的大姐给我推荐的，她说吃特色小吃，去这家也能吃得到好几个。有汤圆是吧？汤圆没有，没有汤圆。中午没有。中午没有，要什么时候有？晚上有。米线是本地的，是粉是本地的。都是嘛。行，那就来个鸭肠。哦，鸭肠也可以呢，鸭肠也可以。这个是9块钱。9块。这么多料啊！巴中消费低一点，便宜。如果到巴中2个半小时。还有2个半小时啊？对。那可以这样子看。还是慢的。
哦，我一直以为四川只有南充跟那个绵阳有米线，巴中也有自己的米线啊。哎，这个口感还不一样。这个好吃嘛，绵阳这个好吃呀。各有各地方的绵阳不一样。各有各的特色。你们这个红油做的香，真的香。香吗？嗯。谢谢。啊，这个米线真的好吃，可惜了中午吃不到汤圆啊。你们里面米线都自己做的是吧？哦，怪不得。好，谢谢啊。这家店真的可以，这个味道真的是80的板，这实话实讲，我没想到啊，真9块钱的米线，这么多的料，我的分量巨多。可惜了啊，灰水馍馍也吃不到。坨坨肉也不知道哪里吃，问谁谁都不知道。不行，明天就去转一下哪个村子里在结婚的，我就混进去，随个200块坐下来，看看有没有灰水馍馍坨坨肉。听说四川是9大碗，但是巴中不一样，巴中是10大碗。我很好奇的10大碗到底是什么。不过我这个人倔强，怎么样我都要吃到这个灰水馍馍，吃不到我不走了，我真的是。就坐的这群人当中，绝对能问得到。娘娘，那个灰水馍馍哪里能吃得到啊？灰水馍馍。灰水馍馍盖上有哪里了？啊，哪里啊？就早上去他们卖韩菜卖豆腐那个倒是有。豆腐。哦，那也在卖灰水馍馍。哦，那个拿起来就可以直接吃是吧？那要搁烫到这块吃。哦，不是，我说做好的那些店里有没有？还自己烫的，还自己拿回来那个。哦，要自己弄。哎，那些店里专门煮这个的有吗？有这样的店吗？我外地人没地方煮啊。馒头有法吃吗？你买就带着手就吃咯。哦，馒头的店里他就帮你蒸是吧？哦，那里有，你去吃买嘛，买就过来就吃了啊，我就说了，没有办不成的事。只要问一下每个地方的信息源，什么东西了解不到？你们一般回老家像他们这样2排坐起来聊天的，是不是都不敢经过啊？不过有话说话啊，这个巴中人说话的口音啊，就好像跟你吵架一样。但是呢，他们每个人都很好，都是笑着跟你讲的。就他那个语速特别的快，他讲快了，我是真的一句都听不懂。啊，这家店一看就好吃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我们这边的玉米馍馍，现在能吃吗？能吃，是热的。多少钱一个？这个有肉有菜的5元一个。哦，有肉有菜的吧，我来一个。哦，这个也是这边的是吧？哎，对的。这是用什么叶子包的？这个是我们这边的这个树叶。这什么树叶？这个是普通话怎么给你讲呢？先记一下啊，到底好不好吃我还没试。它这个叶子都包坏了，不知道这叶子能不能吃的啊？这么啃不好啃呢、啊。哎，它这个好吃哎，玉米里面包的是什么？你知道？南瓜条，咸的，然后在里面加那个四川的腊肉。哎呀，这个好吃，这个看起来卖相是真不怎么样啊，吃是真的好吃。哦呦，这个真的一口就上瘾，我跟你讲，他这个我是真的给他看服嘞，他居然把南瓜条给加进去，怎么想得出来的？还居然这么好吃，真绝配！我跟你讲，这个我跟你讲，你要想开早餐店的人呐、小吃店的人呐、跑巴中来，我跟你讲，学一下这个东西，好吃的不得了，而且营养搭配均衡，是不是啊？这吃起来对身体多好。你说减肥的人，那天天啃玉米的，拿这个去吃，还不得1个月瘦个20斤啊？别说我废话多啊，这个东西我真的忍不住夸它。它这个玉米啊，带一点点甜，然后做的是真的好啊，不粘牙，吃起来还有点韧性。哦哟，这个觉得不得了，真的觉得不得了。你还别说啊，巴中的空气是真的好，山水环绕，包围了整个城市。从风水的角度来讲啊，这里绝对是很宜居的城市。你住在这里，绝对是身体健康了，是吧？住宅的风水讲究的是身体健康，你住在这样的环境，谁还不身体健康吗？是不是？哦，这里真舒服。大概这个就是灰水馍馍了。你好，这个煮好的灰水馍馍有吗？我是过来旅游，没地方煮。没有，煮好的吗？哎，煮好的没有。哦，看来想吃灰水馍馍，还得在这里找个丈母娘呢。是糯米，然后装到袋子里面嘛。然后就是泡在那个草木灰里面。泡在草木灰里面，对。哦，然后再把它泡个一天2天，然后过后就把它磨细了，然后蒸了。
所以我说我看到的为什么那个灰水馍馍是黄色的？我说对，现在这种灰色吃不到了。现在说实话，这个没多少人做那个东西。哦，那太可惜了。刚刚出租车师傅说了，这个东西正宗的在市区吃不到，还得去农村。看来只能明天去恩阳古镇碰碰运气。现在打卡一个据说很牛的臭豆腐小摊，中份吧。中份多少钱？8块哦。哦，这个臭豆腐还不一样，它是一片一片的哦。这是一片片的。这是属于巴中的特色吗？哦，巴中也有自己的臭豆腐。对。那怎么听你口音这么像河南人？是河南人是吧？哦，河南人卖的。哦不，我嫁到这边的。哦，嫁到这边哦，我以为这是河南特色。哦，它这个酱是刷上去的是吧？它蘸水儿，它刷辣子。哦，刷辣子哦。哦，豆腐自己做的。不买蘸半成。它怎么不臭呢？它臭了，别人要反映，往年要臭掉，现在要改了一下子。哦，以前臭，现在太臭，别人说。哦。买最早的时候，我都买了20年了。哦，你卖20年了？对，我有个朋友，他说从读书的时候就吃你家吃到现在，叫我一定要来试试看。哦，所以我都卖的时间长。对你辣的只管拼命放，我不怕辣。哦，这样子就算做好了。对。你也别说啊，看着是挺好吃的，但是它就一个辣椒粉，加一点蘸水，你说能好吃到哪里去呢？是我肤浅了，这个东西我跟你讲，真的好吃。它不能用常规的小吃去评判它吃起来是什么感觉呢？就先说味道啊，味道是真的好吃。然后它给你的感觉就是我们小学门口啊，以前读书的时候，小学门口那些摆摊的阿姨，在5毛钱1块钱买一份的那种感觉。哇，这个感觉真的很多年没有感觉到这种感觉。但凡超过30岁的人都感觉不到这种感觉，因为毕业太久了，老了。像我这种才20几岁的人，刚刚好能尝得出来这种学校门口的味道，真的好吃，不带一点点的科技。好了，吃完了，明天去恩阳古镇